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itty， 这里是中性名表的频道。今天想为大家分享这支江诗丹顿的 Patrimony 传承系列全白金原镶钻35毫米手动机械腕表。腕表厚度仅仅 6.8 毫米，属于超薄腕表。但是由于它的整个表壳、表带都是 18K 白金材质，所以上手的存在感也非常强。整枚腕表重97克，可以说是重量也把握得非常好。上手并不会觉得太过沉重而压手腕。我的腕周是153毫米左右，试戴仅供大家参考。这枚腕表的官方定价是51万3千元人民币，现在在我们店铺的售价是10万9800元人民币。我把表扣完全扣紧之后，还剩余很大的空间。它的腕周我预估是185毫米，所以也完全不用担心它的链带不够长。这是在阳光下的效果真的非常闪。这只腕表的盘面也是它最吸引人的地方，外圈镶有整圈钻石，内圈也是原厂密镶钻盘，加上12颗钻石石标，白金指针。腕表的表盘加表框共计镶嵌244颗钻石，约 1.74 克拉。钻石排列严谨克制，闪耀而不浮夸。它细长干净的指针，没有多余的文字，也没有复杂的多功能设计，整只腕表只为时间服务，所以它尽管是白金材质加满钻设计，还是让人觉得一贯的优雅。搭配全白金折叠表扣，其实 18K 白金材质加上原厂满钻表盘表圈，手工镶嵌，自产的手动上链机芯，换做任何顶级的珠宝品牌，价格都会非常惊人。而江诗丹顿的这只腕表，工艺和材质都在，价格却非常理性，可以说是性价比很高了。腕表搭载江诗丹顿自制的手动上链机芯1400，并且通过严苛的日内瓦印记认证，机芯打磨一丝不苟，全部都符合顶级制表标准。这也是江诗丹顿对高级制表4个字最直接的诠释，并且它的附件也非常齐全。原装表盒、日内瓦证书、购买票据和2011年2月份的保修卡全都保存完好。如果您中意这枚腕表，可以通过视频下方或主页联系我们。如果喜爱我的视频，可以点赞、收藏、订阅我的频道。感谢您的支持与收看。